歡迎收睇節風暴消息。喺上午10點，位於呂宋嘅熱帶低氣壓襲擊馬尼拉之東北偏北約290公里，預料喺西北移動時速約18公里，橫過呂宋並移向南海東北部。睇下隻船路鏡頭，熱帶低氣壓嘅中心附近最高持續風速為每小時55公里。跟住講下本人預測受該熱帶船發出不同等級嘅熱帶船警告信號概率。預料該熱帶船會橫過呂宋一帶，並進入本港800公里範圍內，可能影響本港，所以天文台發出1號戒備信號嘅機會係極高。預料該熱帶船會大致向廣東沿岸並逐漸增強，但受東北季候風影響，其路徑及強度存在變數。由於其環流較為細小，因此要喺較為接近香港時，先至會為本地天氣帶來顯著影響。但預料其強風區有較大機會影響本港，所以天文台發出3號強風信號嘅機會係甚高。預料該熱帶船可能喺香港以東登陸，本港首先吹西北風，受地形屏蔽影響，普遍風力不會顯著增強，但會非常接近本港，其烈風區仍然有機會影響本港，所以天文台發出8號烈風或暴風信號嘅機會係較高。睇埋熱帶船路徑圖，喺9月18號上晝8點增強為熱帶風暴，中心附近最高持續風速為每小時65公里。去到9月19號上晝8點增強為強烈熱帶風暴，中心附近最高持續風速為每小時105公里。去到9月20號上晝8點減弱為熱帶風暴，中心附近最高持續風速為每小時65公里。今節嘅風暴消息報完畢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